一提一拉秀出小 V 脸。本节目由一叶子小 V 脸面膜独家冠名播出。本节目由荣耀最强4摄拍照手机荣耀20系列赞助播出。荣耀手机，1亿年轻人的选择。本节目由年少特不凡，明日更耀眼的特步赞助播出。不论逆风顺风，我自带凉风。本节目由这下起风了的六神清凉沐浴露赞助播出。本节目由一口奇多想法多的零食品牌奇多赞助播出。对，因为明天就要开工了嘛，大家什么心情？明天就要开工啦，你们什么心情啊？我很激动啊！开心。好嘞，燕姿，你也激动啊？激动。我很怕我歌迷脱粉。为什么？他因为更爱你啊！我太久没有出现了，去照顾小孩。但是我看了很多网络上猜测到燕姿要来，都是说好想看哦，已经很久没有看到。千万别告诉我，好多人说凭什么让宋丹丹这个老太太去？我觉得不会的，不会，真不会，一定不会。对，当我听说有你在的时候，我超激动的。对啊，真的，哎呀，太好了，真的。当你走进这欢乐场，开心。明年就是燕姿她出道20年，哇，出道才20年，我出道40年了，40年了，20年，6年，6年，2年，哎，其实1年，那1年，对，1年哈，真的是传承呢，感觉。你待了几年？这个人，我在我们行业里混了多少年？瞎混，我永远在出道。因为我自己最开始做了20多年音乐节目嘛，其实说句实话，经常我们自己也很迷茫，谁会站出来被推到那个位置？觉得我们现在都是参与者。我们如果选择的一个冠军，最后他是拍戏成功的，我们这个节目是失败的。你做完以后，明天就没了。虽然我心肯定怀恨在心，觉得特别不爽，我做了1万件事没有。我觉得从我的角度说，我特别想邀请大家来，就是在探讨我们到底怎么该把一个好的音乐人推到那个位置，而这个流行歌手，我们希望他能够更长久的在这个市场里面生存下去。我没有想说的话，我没有想表达他的东西，你又很难，不想，不喜。这个节目对所有人来说，也许都是一个 training 自我的过程。我很害怕，所以我就把每一次舞台都当做最后一次舞台。这儿过来，小儿哇，他现在胆大到好多。大风吹吹人们把我。可以跟所有的想要走这条路的人说，迷茫是一定会有的。我该怎么办？我明天是不是要坚持？我是不是要热爱？昨天还什么都不是的人，突然就超过他，他也很难找到自己的位置啊，他也不知道该怎么办啊。在不断的学习如何去当一个老师，唱歌还是真正热爱的东西，没有任何妥协。我觉得这一趟明日之子的这个旅途啊，也是这6个人的。我们对音乐的理解，它一定会有一个窗口，会被点亮。敬他们一杯，对，不知道是谁，对 ，Who knows？ 我们最重要的议题就是《明日之子》的底层逻辑讨论。这个节目这一季真正有价值的背景啊，为什么大家现在做女歌手很少？很多人都会觉得她的生命周期比较短。这样的会开了很多次了，我自己归纳一下，第一个部分叫做热爱音乐。我们如果选择的一个冠军，最后他是拍戏成功的，我们这个节目是失败的。所以我觉得热爱音乐这件事情是所有节目没有讲透的。我觉得需要在这里讲透，是你真的爱吗？比如说副标题是说将热爱进行到底，随便讲啊。明日之子，女生女生但是我们一定是有非常多的，我们是有唱的。我不唱了，怎么这个是镜头前的人，搞不
后我都已经忘了，我真的老年痴呆症了。时刻准备着，时刻准备着，即便我成功了，我有没有准备下一个我的那个挫折和失败？这是我们没有人去探讨的问题，都是讨论怎么上热搜，怎么去这个做人设。可是我们有没有为我真正几十年的生涯做好准备？就是你爱了，你还要准备。那你比如说毛不易做了多少准备，对吧？孟美岐曾经做过多少准备？每一次的准备都变得更好，这个就是故事。就像我们现在这样。对，就像我们现在这样。我们爱呀。打6、7打8打1打2、3打4、5、6、2、3打4打5打6、7打8打1打2、3打4、5、6。老师，这个不是定着的吧？就是只是划一下。对，划一下。5、6打，唱。跳舞的人他们都很单纯，就是很直接的，有一种很纯粹的感觉。5、6、7。我第一次能找到一个让我能够很开心的一个事情，能够让我一直这样坚持下去。呢一首歌俾佢嘅太太欣賞嘅，祝佢生日快樂，工作順利。5、4、3、2、1。现在那个正在拍美琪的那一段，那个彩排，请美琪来做这个《明日之子》新队官，我觉得她连她自己内心的，作为一个女艺人来说，她的困惑或者她都没有去解开的话，面对这些来比赛的孩子们，他们可能会有同样的困惑。他自己完全无法调整衣服，他在高空的时候。哇，这个有没有危险哦？他毕竟要在那里翻那么多下。这个是卡着的是吧？尽管我做了很多艺人，但是我自己不是艺人，我是觉得有时候很难从另外一个角度感同身受。那美琪作为一个女艺人，她自己会怎么想？明日之子，你想好怎么做了吗？吓死我了！自己最开始做音乐节目嘛，做了20多年。我们做这个节目的初衷是觉得看到了现在中国音乐的一个现状，或者说女艺人在生存的一个现状，就觉得大家都不知道什么是专业，扰乱我们对音乐市场的一个认知。16号准备子宁，那个就超越一个人没带麦了是吧？哦，起身了。所以我们明日3会不断去优化，从明日1.0、2.0到3.0，今年是变成了6个老师来做。我们通过这6个老师，真正的来告诉大家，到底怎么该把一个好的音乐人推出去。坐下，别坐下。他不是很粘人，因为可能也是因为从小一会儿会去工作人员的家里，或者一会儿又去寄养的那里，就是他可能对于他的主人有点混乱。谢谢，我要擦鞋。你叫什么名字啊 ？Iki。他特别凶。真的吗？你那么点身材，你还对别人凶，你好意思？哎，乖，不敢把我们家狗带给他，觉得2个人撕咬起来。对，天不怕地不怕，野人觉得自己是只大狗，好不好？走不走？去玩去。走，好不好？走，他开心死了。走。小心点啊，柴犬会打架的哦。觉得这不是一个坏事。看到你以前没看到的，对，因为你以前太沉浸在里面了。对，孩子 ，come on， 就确实这个转变就是还挺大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因为去年的这个时候呢，我是个选手，然后今年呢又变成新推官了嘛。那你有想过为什么大家找你吗？我觉得可能更给他们一些感同身受的东西在吧，就是可能因为毕竟年龄也差不多啊，还有我刚从这一类型的节目里面出来嘛。哎，那我就很好奇啊，如果现在我们，你是一个，没有参加过团艺人，如果同样面临创造101和明日之子，你会选择哪个比赛？
我是天秤座，老板，你让我选，你让我说这么多选择，真的是吓死了。那如果给你机会，你想 solo 还是做团呢？怎么说呢？因为我一直以来都做团员，就是很多个对大家一起在舞台上去表演，这其实是更有安全感的一件事情。但是呢，其实你做久了团呢，你其实也是想去尝试个人的部分。那你个人的话，其实就像我说一样，赤裸裸的你就是一个人在台上，所有人都看你到底能不能唱，能不能跳，就没有人去掩盖你的那些缺点或者不好的东西。所以其实 solo 更难嘛。但你会不会觉得你现在的这些参赛的这些选手，其实可能未来也是你潜在的竞争对手？你选的人还超过了你，你觉得你会有成就感吗？超过了我，超过了我呢，我就反过来超我。这儿，过来。下过楼梯吗？他下过。走。哎，乖。还有很多人也许也有才华，他上去了，可能还没被发现就没了。如果你是那个的呢？那就再来，再找。就再来。再找。对。到多少岁你就觉得你不会干这个事儿了呢？还是说一直找下去？一直找下去。从零开始，其实是对。然后呢，我又回国，我又参加这个比赛，好，又开始，又是从零开始。我又拿了冠军，那好了，又是开始。就所以其实一直在开始。每当你开始的时候，你就要一直拿着你那个最好的状态去面对它，你才能一直不断的往上。想把它做成这种真的像电视剧一样的，他生活中感觉是生活中有这么一个场景，但是我不知道，而不是像舞美。搞到乐队区好丑，就乐队区一直是很难看的。我们能不能把乐队做得特别好看？因为我是个音乐节目啊，对，因为我突出我的音乐性，热爱音乐嘛，对，我们的 slogan 嘛就是。这个跟这个一样。你有那个分轨吗？有，这个咱们先试一试。对，这个曲子我们刚排第一个。其实我在做的事情，一直都还是围绕着我的真正热爱的东西。对，唱歌，不断的改编歌曲啊。其实还挺任性的，没有任何妥协。有请0807号选手华晨。花花一个 solo， 走过来一个人，出道就是冠军。我喜欢 style， 通过。而这6年来呢，从作品，从舞台表现，一直走到中国音乐市场上的一个非常顶尖的一个位置，在别人眼里，花花其实挺幸运的。我很接受我的运气，就是我觉得人的一生当中，每一个人都会遇到过很多的好的机会，然后可能有一些人是去自己争取来的机会，有一些机会是别人给你的，但是当这些机会到来的时候，你能不能把握得住它，这个是需要你自身的能力。当很多的机会和运气到我身上来的时候，我没有胆怯，我是去努力的去把这个机会把握住。已经做到第3季了嘛？第3季了，其实你也是第1季、第2季，都是你哈。为什么还想到找我来？我是觉得，你看中国这2年的这个音乐选拔类节目，真正就是为个人 solo 这样的音乐选拔，其实是非常少的。那我觉得在90后的这样的音乐人里面，对这个个人 solo 的理解和判断，就是在当今中国音乐市场上，我觉得是有自己独特的独特的这个思考的。所以我还是希望把这个理解放到今年的这个比赛当中来，所以我觉得你必须来呀，没有什么还觉得很好奇，我都觉得很奇怪。年前我还是一个选手，那个时候评委是李宇春，到现在
几年之后，我现在是明日之子的新推官，你们可能几年之后也会成为下一季节目的评委。这个舞台有一种一直没有完结的感觉，就像明日这2个词一样，永远不会完结。因为你走过2季了，你觉得你应该有什么方法去真的能够帮到他们呢？对，去年我觉得在这一点上，我有一点点把他们的心理位置放到太高。对。但我忽略了一点，就是他们终究是年纪比较小的小朋友，心态上很难把握得住。肯定的，100%。那我觉得，所以我觉得我应该要。即使我再喜爱这个选手，可能我也会控制自己的表达的，可能要比去年要控制一点。对，我自己都还挺年轻，然后我就去当老师。就这个明日之子，我觉得他很像，他不光是这些选手比赛，就他也很像我自己的比赛，就对很多东西的认知是吗？对，就是我在不断的学习如何去当一个老师，然后我也在每年都在总结自己的经验，实力，天赋，和机遇。对，然后对一个艺人有多重要，你怎么打分？天赋占90%，90分，96吧，96吧，96。OK， 对，还有4分，4分是3分是实力，1分是机遇，0.5分是机遇，3.5分是实力。我就遇到过那种很没有天赋的人，我有做过老师的啊，你做过老师吗？我有，我怎么不记得你有做过老师这一趴吗？真的吗？我其实那个时候教过学生的，他们跟我学习音乐的时候，我就很直白的跟他说，我说，算了，我会建议他，我说你其实不要去再学了，我觉得你可能做不了这行，我还是觉得我得告诉他，得说，要不然我感觉我其实在欺骗他，欺骗也不是什么好事儿。我怎么想，我该怎么讲，就是看你要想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。行业内其实有很多人，他们并非是有天赋的人。但是他们能够成为一个很优质的艺人，他其实身上会有很多的闪光点，不只是他的技术能力、形象啊、人品啊什么各方面都是非常优质的，传递很正的一个价值观。我当时知道你的时候，我其实挺意外的，因为我觉得你一直都是常年做幕后的。对，可能到了第3季的时候，我们确实在整个今年的赛制设计有了一些新的想法，特别希望给大家呈现一个从这些选手来比赛到3个月之后，我们是真正怎么从不同的维度去帮助他走到他该有的那个位置。那从不同的维度来说，可能不光是说从音乐本身这个角度，对，还有比如说品牌的角度，因为毕竟比赛之前都是素人，那素人的话，其实就是自己也不知道自己到底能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。我从来不认为我们是要去改变一个人的个性，所有的新推官幕后的团队只是帮你提纯，是帮你好的放大。那等于今年这一季，相当于这帮选手应该是在3-4个月之内能够快速的学习到如何成为一个艺人。我当年比赛都没有这种待遇。哎呦，哪有人教我们市场啊、商业呀？对呀，就是闷着头在比赛。也挺好的，我觉得也挺好的。OK， 你还排练是吧？今天排练啊？你是什么演唱会啊？对，过2天有一个音乐节。哦，我特别好奇，丹姐是不是你跟她喝酒的时候是的，聊天的时候，是的，你要不要？她说我一个唱歌那么差的人，你怎么可能让我来这个节目？我说可是你热爱音乐呀，而且你爱热爱艺术，他真的热爱。对，我说你都不需要，你就是从你个人的角度感官，对不对？艺术相通。对，那无锡见了。无锡见。OK， 好，拜拜，拜拜，辛苦工作。梦境之后，请小心是个复杂的剧本。生命的单纯，
真的喜欢画画，所有的曲子经他的改编，都变得那么碰你的心啊。他唱周杰伦就为什么你总打我妈妈，他实际上一直在唱那一句，我就一直在哭，然后不停的听他打他妈妈。我觉得他是一个特别清楚他到底要表现的是什么，把他准确的、彻底的打给你，甩给你。去年我因为1年多没有干活，我就开始想学点什么。我心想，哎，我退休学学钢琴挺好的。我刚学会2只手，我秀一下。如果我要是弹不好，必须这轱辘掐了，坚决不能拨啊，听见吗？哎，能不能不拍我的手啊？因为我那指法没人会觉得你太露怯了啊。这就叫开口黑，好吧。本来我都非常担心我自己，就是因为我觉得我并不懂音乐，我是不是可以做这件事儿？后来我发现，什么叫懂啊？中间有一个地方弹错。其实每个人都生活在有音乐的世界里，有的人是负责把那些东西组织起来，然后呈现给我们听，让我们感受，但我们没有那个能力组织它，让别人感受，只是这样。但是我们可以感受，对，这是我对音乐的一部分认识。我也不那么懂，所以无知就无畏。到年龄了，膝盖不行。OK。你会唱吗 ？Dream it's possible. Everything. I'm undefeated. Oh, jumping out of my skin for the cord. Yeah, I believe it. Oh, the past is everything we were. Don't make us who we are. 我和樊博弈 star， 张瑶 star， 雨欣 restar， 张雨绮 restar， 陈继婷 restar， 周子妍 restar。对，我觉得你要不把妆卸了吧，卸了再我们看一看。全卸啊！全卸。卸不到眼睛，我卸了好久。好，下一个 star。但是这个 star 和 star 到底是以歌手来的，还是以艺人？音乐作品。我也是觉得有点困惑这个问题，用户可能 get 不到这个点，你的问题在这里，待会儿再想，待会儿再说。我们就看完了，看完下一个了。辛苦了。铁道上的老师是不一样，因为小海这个铁道后面有老师。因为毛不易他是一个完完全全的素人，根本就没有想过那个冠军是毛不易。对不起，他出来了。为什么我们那么推崇创作音乐？接下来真的就是创作，它是一个门槛了。可是对毛不易来说，如果我创作出现瓶颈怎么办？真的是水龙头了，一开就有，一关就没，这怎么可能呢？出租车司机说：“我开了20多年出租都找不到这个地方。”来的时候感觉周围真是百废待兴，2年多了，整个变化还挺大的。在这里，不追捧完美，只加冕个性，不标榜权威，只
拿冠军本身没有什么感觉，在那个彩虹机哗哗喷金纸的时候，像是毕业了吧。有一次我做梦还梦见说，拳馆组的人带我们回，但自己内心就是2年下来也没有说一定要去那里看一看。这就跟母校一样吧，就是会想起来，但不会说没有理由的话也不会想回去，就是特意去看。2楼、3楼都去一下。3楼都可以。这个地方没有变，这个吧，开着门的这个。我记得应该是这件。这个夏天的最高荣誉，属于这一季《明日之子》的最强厂牌。你觉得你现在创作有瓶颈了吗？有，说实话是有的。是来源于什么呢？是因为觉得太没有生活了？不是，这个其实我一直不觉得说一定要有生活才能创作。因为你的7情6欲一直在心里。对呀，你不需要非得去过那种生活，对，才能抒发感情。但是就是，因为艺人的身份，艺人的职业，他要求你要得体，你的情绪会很平，这个就不利于创作，就是不太容易引起情绪上的冲动了，就是情绪起伏不大了，那个瞬间的一个东西，就是不会让我感动，也不会让我悲伤，就是我没有想说的话，我没有想表达的东西，你又很难不想不写，所以就很矛盾。其实我跟你一样，我也有过这样的阶段，有很长一段时间，我觉得做音乐选拔类节目已经到头了，不管你怎么变，就那么回事儿。我也会焦虑，在这个洪流当中，那我们到底能做什么呢？如果我还是把歌手当做我一个热爱的事业来说，那我唯一要做的就是还是继续创作。当然，你也只能这样。真的，你相信我。也确实是没有其他的办法。但是我觉得这个需要时间。今天跟你讲，你其实解决不了这个问题，就是熬。但是作为艺人又不一样，艺人生涯的寿命是有限的。过后有一道坎坷，走不出，看不破。你马上就要做新推官了啊！你怎么去理解你今年夏天坐在那个位置的一个意义呢？分辨哪些是真热爱，哪些是假热爱。我觉得这个是你能分辨得出来吗？我可以的。你是热爱音乐，还是有其他的什么想法？那种为了比赛或者是为了成绩太那个表演。你说当时我们都举着相机，我们都躲着他，但现在的孩子不会这样了。镜头在哪，他处在哪。对，不真诚，就是本末倒置了。没有人能永远光鲜亮丽的，而且你在做选手的时候都不暴露你的缺点，你万一以后暴露了，大家更不接受。我会劝那些孩子做真实的自己是最不累的。我如果看出来他的不真诚，我该不该去戳穿他？我就可以说，真实的表达。但这样的话会不会对他不好？会有伤害。对。第3季是做女生，我都根本想象不出来。而且女生本身可能就情绪比较细腻。是的，非常非常细腻。我不知道这样对不对呀？因为就是过分的真实，就像我们当时一样那么真实，是这个市场现在我觉得是对的需要的吗？我觉得对的。是不是大家喜欢？我觉得《明日之子》它还是鼓励热爱和真诚这件事情的，是鼓励我们都不希望作假。音乐表达这件事情上一定要绝对真实，如果它不能绝对真实的话，它一定不是一个好作品。
会用这些感觉去给他们改造，比较独特嘛，更加的让别人体会他们。第二部分的话，时髦高冷。我真心觉得在这个里面思路有点混乱。难看和不难看，我觉得都是代表他的个性。这个东西就是他的名片，就是我们现在说是真实的自己。我还是坚持这个，而且他们撑不住，拍着都好好看哦。孩子逼穿，洗剪吹。孙燕姿的高速，选手们的呼吸，定分镜头本着多少拍？哎，师傅去见了。对，半个小时。现在可能。第一次，主要是感觉这个国家太理性了，没啥欲望。听众朋友，大家好。之后下一个就是 mixing 嘛 ，mixing。我喜欢跟别人聊，一个有音乐，一个要有酒。音乐想起来就所有东西都变了。我觉得还是对孙燕姿有好奇心，就不知道孙燕姿的选择是什么。那我们今年选女生的话，我觉得这就是一个榜样。其实当导师这个角色对我来讲也是有一些困难。我觉得最吸引我的部分其实就是他们想要找下一个最棒的女生。不要紧张，平常心就好了。不要哭了。对，我哭了。他讲的话我好感动。你这里主要是 for jazz 是吗 ？jazz 呀。classical 的那个。classical 有一点。最近这一年根本没时间看书，连听音乐都没有。自从创业以来，人生就荒芜了，沙漠。他喜欢黑胶唱。是的。Hello， 你好。我觉得我来之前呢，我们讲说，因为要去参加这个节目，说你做了很多准备。我不敢。真的吗？不敢这么说。没有啊，我觉得很多心理的准备，因为我没有做过这件事情。很爱唱歌，我从小我就是开始一直唱，我唱到人家叫我闭嘴。真的吗？真的。是这样子的，那种 loser 的，我没有办法停下来。一张一张飞。其实这样我就觉得那些去比赛的人，勇气可嘉，是吗？真的。那换到你现在，你会参加这样的比赛吗？我觉得以我的热爱以前啊，那个时候那种的热忱，我觉得我会参加。那个时候我完完全全的投入做歌手这件事情。你说现在的996，绝对没有只有996那件事情。你也知道996。对。可是，在那个时候你是没有在乎这些的，你只想把东西做好。志忠老师、伟松老师，他们非常的刁钻哦。然后他们有非常特定的想法，说一首歌要必须要这么唱，口气是什么？可是对我来讲啊，唱歌不就是唱歌吗？他们必须要设定一个口气，那个口气每一个字，都必须是对的，抓不到就很失败，那挫折感很深，我就那个眼泪就这样喷出来，有点像我们当时看那个京剧里面的老师傅。就是你进这个行，你必须先把这个跟我搞会再说。未来你爱怎样，那 freestyle 是你自己要去，但是你有那个基础是很重要的。所以现在大家的注意力非常分散，你要人的注意力集中在你的作品，那有多难啊？所以现在的小朋友其实做艺人是非常困难的，其实比以前难。但是我有点。不认同的地方是，其实我觉得野生野长，并不可怕。我觉得它是一个转换的一个
过程。互联网它可能会使很多流行的文化、音乐人在这里面野生野长。野生野长到了一定的阶段的时候，自然它会有一种看不见的规律或者规则，然后去最终选择他们需要的那个 star。完全正确，完全是吗？所以这次是谁？我觉得非常好奇。我因为有了自己的家庭之后，我真的很少在荧幕上出现，各种书。我比较无趣，我喜欢看我觉得我歌迷很想我。我明年因为我是20周年，我想要再出来跟他们一起走这个路程。就是你有几次进几次出，有代价吗？绝对有代价。你会后悔吗？你在什么时间点做什么事情？工作人员会抱怨你吗？绝对抱怨。怎么可以这样？我们大家还要干活呢。对，觉得我觉得我那时候非常投进去之后，我有一段时间我是非常空虚的。我可以跟所有的想要走这条路的人说，迷茫是一定会有的，必经之路，每一个歌手都会有的。好听？好听吗？那你听完以后，你想象到的画面是什么？我觉得很年轻啊，就是希望的，然后向往的，他们要追求的，很清楚，很讨人喜欢。是。可是你还是要，甜，我觉得甜 OK， 都没有问题。但是艺人，尤其是歌手，这个工作其实是很孤独的，非常孤独吧？我觉得这就是我也想要做导师的其中之一，因为我觉得他们比赛之后会面是很巨大的压力。我可能很浮夸，我就可以掩盖我的孤独，不接受也是一种反抗，也是一种。你最后只有你能唱你自己的歌，就是 Only you can sing your own song。所以你要懂得你的步伐是什么，它不再是一个让我没有力气的一个东西，它是一个让我沉淀、找回我想要的感觉，再出发的机会。连顿强弱，也是说可以说是他那个呼吸的地方。OK 默起源于英国的一种歌剧题材啊，题材。这个是孙子的吗？对。一天我存在。其实我挺喜欢他唱这首歌的。你每天搞的这衣服是从哪买的？你哪有时间买衣服了？网购。妈呀，你真的是我。我们俩加起来100次了吧，快！真的，这个节目做不下去了，太老了 ，too old。嗨，你还来呢？你太应该不好意思了。我要求赔偿，经济赔偿。好嘞，现在我已经决定了啊，咱们俩做一个西红柿鸡蛋汤。你会做什么？我做一个湖南的梅干菜烧五花肉泡，你行不行啊你？你哇，这个不可能切开。你可以走开了。我们不要显得我好像从来没有下过厨房。笑死我了，你简直是要笑死我了你。来，咱俩先碰一下，来，祝你幸福。你这样，祝我们节目成功，录制顺利。好嘞。虽然我不知道我可以坐在那儿说什么，但是有你在我边上，我就不怕了。这是你录的第一个音乐类的节目吧？对。有没有想过曾经会录一个这样的节目呢？确实没有想过录过一个音乐节目，因为我觉得我自己就完全不懂的事儿，是不是不应该参与？但我一想是你请我，所以我想
好吧，我试试，然后我想我只要真诚，只要很诚实的坐在那儿，真的是从心里面，像一个妈妈那样斗胆发表我的真实想法就行了。摸着良心说，你最喜欢的歌手是谁？你马上从脑海里跳出3个人。花花啊，还有呢？毛不易，还有呢？孙燕姿。这马屁拍真的够了你，够了，太够了，好吧？正宗湖南菜。哪一年谈的恋爱？最早几岁？19岁初恋。初恋啊？哦。这怎么谈这么大的隐私啊？你们这，我这隐私卖的太多了，太狠了吧？这太狠了。每个地点啊，你想想年轻多累啊！不知道自己会不会生孩子啊，不知道要嫁给谁，所有的未来都是未知。如果我现在一睁眼是16，我也困惑。会吗？那当然。这个方面，我觉得我们可以做谈。哇，我的天哪，太好吃了！谢谢。这个综艺有一个女孩会被人瞩目，是吧？肯定了，可能不是一个，可能是有一群孩子，对吧？但是我有时候其实也在想这件事儿，这个事儿是好还是不好？因为很多人看这个节目是找到心理投射，觉得这个人跟我相似。但是我有一个感觉，其实有点像初恋，我觉得，就初恋是什么？你只是在人群里看了他那一眼，其实这个感情是非常纯粹的。明白。其实它是一个美丽的情感。当你被这些人爱了的，他必须要得特别特别棒，才能不让那些爱他的，他一回头就尖叫的人失望。我们没有这方面的压力，因为我们从来不是这样的明星。我们在成明星的时候，就是在被人认识的时候，是没有人包装的。但是现在的小孩他就不一样，因为他身边有很多人告诉他你得怎么样，他们才不失望。这也是一个非常矛盾的事情。当然了，就是爱与被爱也非常不容易啊。他们不见得自己就多想竞争，他就被推在一个竞争的氛围格局里面。对，然后他眼看着昨天还什么都不是的人，突然就超过他，他也很难找到自己的位置了，他也不知道该怎么办哈，所以其实挺不容易的。这是一个难题，年轻的孩子啊，真的是是个难题，很不容易啊。这种爱是会给你巨大的一个压力。对，但是年轻人，没有占权呢，是吗？这个过程就是他的人生。哎呀，敬他明天，是对。不知道是谁，对 ，Who knows？ 对。各位明日之子，你们好，欢迎来到明日之子北京时代。准备好了。美琪的声音怎么那么小啊？美琪的声音太小了，也要给你美琪说。我们这次的 group 的形成是因为志趣相投的人走在了一起。我觉得基底都是因为爱这件事儿，我才会来。因为爱这件事情，也许我可能是失败的，我还要继续来做。因为爱，也许我不 care 年长或年幼这件事情。其实不管你做什么，跟做音乐没有区别。面对未来的这些年轻人的时候，我觉得热爱是一个基底，把所有都拿掉的话，可能这个是最重要的。一提一拉，秀出小 V 脸。本节目由一叶子小 V 脸面膜独家冠名播出。本节目由荣耀最强4摄拍照手机荣耀20系列赞助播出。荣耀手机，1亿年轻人的选择。本节目由年少特不凡，明日更耀眼的特步赞助播出。
不论逆风顺风，我自带凉风。本节目由这下起风了的六神清凉沐浴露赞助播出。本节目由一口奇多想法多的零食品牌奇多赞助播出。欢迎大家来到明日之子水晶时代。我们根据大家的音乐初舞台经历，分成了 Start 和 Restart 2大赛道。你们也可以理解成为是舞台新人赛道和重新出发赛道。这怎么比得过呀？我的妈呀！这太可怕了吧！我们不想看一个你好像 OK 的业余爱好者。我的天！你的真棒！天哪，都好棒啊！太喜欢你了。都好到我不知道怎么形容了。你学了6天的舞蹈，其实是有一点点生气。接下来请 Restart 赛道